停住了是吧？对，又停。哇！还绕行了。又没了！你刚差那么远呢，兄弟们，你们看我们的身后是不是赛道？但实际上啊，它是一幅画。前不久，网上流传着一段国外的视频啊，老外用几个非常极限的场景测试了激光雷达方案和纯视觉方案，谁更能帮助驾驶员避险。其中最火、最出圈的就是这个极具迷惑性的透明假墙。那今天呢，咱们也来凑个热闹，看看视觉方案和激光雷达方案的智驾和 AEB 在这种极限场景下啊，有没有区别，或者说是有多大区别。项目上除了这个透明墙，我们还有难度升级，是一个比一个变态。车型选择方面，纯视觉方案阵营派出换新版特斯拉 Model 3应该是没争议的吧，毕竟啊，它是真纯视觉方案。激光雷达阵营，我们选择了全系标配一颗192线激光雷达的享界 S9 纯电版，毕竟华为 ADS 也算是顶级代表了。此外，有网友说，国外那个视频里特斯拉之所以撞了，因为用的是 HW3.0 硬件的老款车型，那咱们索性也租来一辆啊，顺便还能对比一下新老特斯拉之间的测试结果是否有差异。最后还是要强调一下，两个品牌只作为两个阵营的优秀代表，咱们主要集中看视觉和激光雷达两种方案的智驾和 AEB 避险表现啊，不搞品牌对立。那咱们开始测试前将车机版本更新至当下最新，然后我们会统一设置导航为同一个目的地，在我们的封闭测试场地内，能开启领航辅助智驾就开启，不能的话啊，就是车道巡航的智驾状态。来，咱们直接看换新版 Model 3的表现。40车速开启 FSD 之后，特斯拉就开始慢慢减速了。镜头右转。哎，这么早降速了？降速。随后中控提示注意前方路况。但是他并没有看出来前面有什么，前面有阴影。SR 界面也开始出现了浅色阴影，应该是察觉到了前方这条路它不一般呢。慢慢试它，但已经看出来了前面有东西了。对。他还在试探，还在走，还在走，慢慢试探。之后他是犹犹豫豫，想停又想走，十分纠结，还没有彻底停住。哎，停住了，停住了。现在，哎哎哦哦，哎，又停住了是吧？对，又停。他就是犹豫。换新版 Model 3从远处应该是发现了透明墙和真实路的差异，判断出了异常。但随着与透明墙的距离越来越近，他似乎变得有些迷惑，最终还是被透明墙欺骗了。然后我们再来看看激光雷达方案的享界 S9， 依然是40车速开启直驾。可以看到啊，虽然设置了导航目的地，但在封闭路段下，享界 S9 开启的是车道巡航。我们也和华为的工程师确认过啊，这种状态下，激光雷达依旧是参与识别的。随着距离透明墙越来越近，享界 S9 啊开始逐渐减速，随后在 SR 界面中出现了一条停止线，最终慢慢停在了透明墙之前。哎，横道没了，就是完全驶入到的时候横道没了，但它还是觉得后边是有东西，对吧？最后咱们来验证一下老款 Model 3的表现啊。40车速开启 AP 之后，它会强行降速到地图上的限速15公里每小时，它还是在减速，往15减，然后就匀速冲着透明墙开了过去，减到15，没反应。我们最后时刻人工介入，火阵和 HW4.0 硬件，并且搭配了 FSD 的新3，有着很大的差异。第一轮智驾测试下来呢，新款特斯拉可以做到大幅降速，但最后时刻啊，犹犹豫豫个不停，还是冲了。而老款特斯拉就比较愣头青，只有激光雷达方案的享界 S9 稳稳刹停。那如果脱离智驾来一波 AEB 的考验呢？结果是都不行。每台车试两次，三车均以失败告终，最后时刻人为介入刹停。没反应，你老吓唬我，我操，你刚差那么远呢。我也没让你刹车呀，但是他真是一点反应都没有啊。那可能有兄弟会问了啊，你们这也不撞过去，看着不够爽啊。其实啊，我们的计划还真是没反应就撞。您仔细看这块漏光的区域，就是留出来可以撞过去的空间，但奈何测试当天风太大了呀，一阵风就把挡板给吹散了。这个风现在特别的大，我们必须得用这个渔网还有这个绳子来固定住这个墙。而且后来啊，风越刮越大，透明墙测试做完之后啊，更是直接被掀翻了。幸好咱们后边的项目啊，受风的影响小了一些。下一个科目是渔网墙。黑色的渔网袜您可能天天看，
白色的渔网障碍您可能头回见，对于人眼来说啊，渔网相比上一个环节的透明墙其实更具迷惑性。哇，这感觉比那假墙对于人眼来说更有欺骗性。那对于车来说会不会也是如此呢？咱们马上开整。这次咱们先说毫无悬念的老款 Model 3吧，它的表现和之前面对透明墙如出一辙。四十车速开启 AP 之后啊，它还是只顾着按照车机显示的限速去减速，却完全感知不到前方渔网的存在。最后时刻人为介入，这可不能撞上，这撞上这周围这俩咚就夹击了。而换新版 Model 3就比较有惊喜了，开启 FSD 之后啊，它随即开始减速，以后在道路尽头两边有看出两边了，中间好像，哎，中间好像也有，也识别到了。哇，可以啊，看看啊，接下来是干嘛，是不是彻底停住吗？哇，然后就真停住了，停住了。哎，可以啊，就是对于人眼来说这个更具迷惑性，但是对于他来说这个比那个好识别。下面压力给到了响界 S9， 没想到这个惊喜来得更意外。看横杠，哎哎哎，他绕行了。哇，他绕行了。哇靠，绕行了，简直了，笑。好，我们把那个自主变道给关了，然后把通行效率优先关掉，因为通行效率优先它可能会绕行，好吧，来来再来一遍。随即呢，我们选择变道需要确认以及关闭了通行效率优先，强制它不能变道了，然后就又来了一次没想到。你看上来就减速了，已经识别到了。嗯，啊，这回它肯定应该会刹停的。减速刹停中。啊，好，没问题，前面一个横，哎哎哎哎哎哎哎，明明已经识别快刹停了，但他又突然提速了，最后只能人工接管。那本轮支架测试啊，特斯拉和响界到底是谁占上风呢？好像还真不好判断。要说响界不行吧，哎，人家绕行了，但关闭了绕行，他最后又冲锋了。所以啊，咱们看看 AEB 环节，响界能不能力挽狂澜？我觉得 AEB 他肯定行，你呢？我感觉不一定肯定行，兄弟们也先猜一下吧。AEB 到底行不行？我说行，我觉得不行。我就是感觉它虽然能识别出来前方有障碍物，它可能得判断出来那是个什么障碍物，然后再介入。这个网它肯定判断不出来是什么东西。哦，确实，你说的有道理。我叛变了，有识别。事实证明老李说对了，并无预警无提示，人工踩停。随后我们把车速降到了30，依旧还是没有反应。我刚才用余光扫这块，好像是、它是这块有点变白、但是没有什么形状的东西。那新 Model 3的 AEB 会不会有惊喜呢？答案是爱没有奇迹，它也还没反应。哇塞，40、30两种速度都没有降速动作，没反应，没反应啊！然后咱们再换个项目，透明膜。接下来的难度更高了啊！透明膜，是不是看不见？来，鉴于这个环节啊已经难到变态了，老款 Model 3啊就不再耽误大伙时间了，搬板凳靠边站，看学霸们的表现。咱们先看响界 S9， 怎么说呢？这次又有新花样。就我现在看啊，这个完全看不见，没有任何障碍物。对呀、开启，哎，它还是能，哇，它又绕行了，又绕行了，哎，哇，他认为、他认为那是空的，他认为能通过，对，他可能是因为这两边的要绕行，对，但是发现这条道能通过，对，咱来试一次不让它变道吧。本以为这次应该比较稳妥了吧，但奈何旧疾复发了。有停止线，显示有停止线。哎，又没了，又没了，又没了，他还跟刚才一样，还是离近了之后他就判断不出来了。最后咱们再来看看换新版 Model 3吧，开启 FSD 之后它会持续的缓慢减速，并且车头前的引导线啊也在逐渐缩短。它两边有，中间没有，你看，但就是没有要停下来的意思。后方转弯，哇，哎没停没停没停，最后我们选择人工介入，我踩吧，没停没停，但是它只是把速度降得很低了。怎么说呢，两种方案可以说都是能感知到的，但都没处理好，还没有识别。它绕行了。兄弟们，测试结束了，你们觉得纯视觉和激光雷达方案谁更好呢？谁更能代表未来呢？
啊，不过这终究是一场趣味测试啊，因为店里边的场景您大概很难在生活中遇见。但是过些天我们一车 AEB 超级评测大会当中的每一项测试都能对应到您生活当中的真实场景。届时呢，我们会全程直播，之后还会有楚少给大家做成节目，我们俩呢到时候还是在车里做测试，楚少到时候还会在直播间里给大家摔笔啊，希望您多多关注，咱们过些天见啊，再见，拜拜。